愿时光永驻，愿星辰永逸。啊，如此闲适的时光，配上音乐和美酒，就更好了。要去哪儿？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侧转我去掉剑墙，嘿，哈哈，哦，哈哈，所谓刹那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飞哥起舞吧，嗨，我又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哦，嘿，哈，哈，飞镖剑桥，嘿，呼，呀，哈，哈，呀，再找我，哈，接过枪，嘿，哈，哈，哈，嘿，呼，呀，呀，我也有烦躁的时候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要赶场吗？呀呀，嘿，飞镖剑桥，哦，哈，呀，嘿，呀，哈，再找我，哈，呀，哪怕是自己的身体，也要留一个能够反制的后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嘿呀呀，再找
我和梅比乌斯不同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哦，有什么喜欢的商品就告诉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即使身处阴影之中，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这个预算做完之后，我休假了。想要什么随便挑随便选啊，折扣价都已经帮你标好了。怎么了？是想听我演奏一曲吗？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真是热情的单子。热情强。激昂的乐章。有没有觉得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聚焦技巧，激昂的乐章，节奏加快，演出要开始了。随歌起舞吧。烛火之蛾的理想我也懂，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随歌起舞吧，这便是你的安魂之曲。这里埋藏着太多的历史。
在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如果我什么都能做到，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如果你想见证的是英雄的故事，那就应该去选择凯文的刻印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演出要开始了，你好，铁铛。随歌起舞吧。铁铛加快，加进墙。任何人都有机会看清世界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要赶场吗？如此闲适的时光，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真是热情的观众，聚焦进墙。这便是你的安魂之曲，随歌起舞吧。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。又见面了，想我吗？演出要开始了，节奏加快，一曲已毕，今日的星光依旧耀眼如昨。